只因吃了一块冰西瓜，妙龄阿姨险些丧命。这些10种食物千万不能往冰箱里放，否则美食变毒药。第1种，西瓜。武汉一名50岁的刘女士，因为吃了在冰箱中放了2天的西瓜，竟发生了严重的细菌感染。原来西瓜放入冰箱后，表面依旧会滋生细菌，再加上西瓜富含葡萄糖、果糖等多种营养物质，为细菌的生长繁殖提供原料，而这些致病菌往往会导致人食物中毒。另外，由于许多人平时会将各种食材一起放在冰箱中冷藏，比如生肉制品、果蔬等，它们本身都带有一些细菌，在冰箱内长期储存后，冰箱内部也会残留有大量细菌，所以若将切开的西瓜直接放入冰箱，对细菌滋长十分有利。经过一段时间过后，西瓜就转变为了滋生大量细菌的毒西瓜。第2种，西红柿。冰箱保鲜的温度大概在3到5度之间，这一温度不仅会影响到西红柿的口感风味，外皮还会出现水泡，最后出现崩裂的情况，使西红柿中的营养元素流